妈妈沉迷在各种直播间蹲福袋，大到电视空调，小到锅碗瓢盆。每次落空后，她就会伤心好一阵。为了哄她开心，我偷偷下单产品送回家。直到我开会时，无意间将电脑遗落在客厅，我妈沾沾自喜的声音传遍整个会议室。我故意在她面前念叨福袋没抢到，装着不高兴，她立马就上心了。孩子就得这么点拨，不然哪知道孝顺我。她妹想给我买东西，我都拦着，哪能让我小闺女吃亏？大的吗？多花点钱应该的。我是妈妈口中的小闺女，可那些东西都是我买的。我在洗手间手忙脚乱的想关闭麦克风，却想起电脑在客厅。妈妈像是刚从外面回来，不知和谁打电话，传授自己的教女经验。现在的孩子可精了，你要是赤裸裸要钱，她心里肯定不舒服呢。我故意蹲那些福袋，就是为了让她心甘情愿掏钱。我家小闺女，我哪舍得让她掏钱哟？也就是我家大闺女孝顺，明明妈妈在直播间蹲的那些福袋都是我下单买的。她和我抱怨自己运气不好，总是蹲不到福袋，抹着眼泪说自己苦了一辈子。怎么孝顺的人成了结婚多年还要娘家接济的姐姐了？周末公司临时召开了电话会议，房间信号不太好，我就把电脑端到了客厅。中途我刷到妈妈发的朋友圈，说自己又没抢到福袋，是一个3.9万的按摩椅，年底刚好发了4万奖金，我想也没想直接下单。妈妈这辈子没什么别的爱好，就执着于在各大直播间蹲福袋，大到几千块的电视空调，小到几块钱的锅碗瓢盆，一包纸巾，却嫌少能中奖。我为了哄她开心，每次都在第一时间把妈妈想要的东西都下单回家。她口中的点拨，是姐姐还是我？胸口像塞了团棉花，闷得慌。我拧开洗手间的门冲了出去，妈，你说的是我吗？妈妈愣了一下，慌忙中还不忘按断电话，隐忍着不快，你这孩子怎么还偷听大人打电话呢？哪就说你了？你刘阿姨家的情况你又不是不知道，她大女儿不孝顺，毕业后就没拿过1分钱回家，我只是在劝她放宽心而已。她又娇嗔地瞪了我一眼，全家最宠的可就是你了，你还不知足啊？我知道，只要这时我顺着妈妈的话接下去，依旧是一副母女情深的画面。在我出生前，爸妈找大师算过，说这一胎准是男孩，他们满心欢喜地盼着，还提前取好了名字耀祖。可我一出生就辜负了他们的期待，瘦瘦小小，还被查出患有先天性心脏病。所有人都觉得我养不活，爸妈想偷偷将我弃养。是奶奶不忍心，从火车站把我捡走，带回了农村老家。爸妈从没来看过我，村里的孩子都叫我野孩子。我不喜欢这个称呼，就捡起地上的石头砸过去。事后奶奶挨个牵着我去给人道歉。从那之后，我不再反抗。后来奶奶去世，爸妈不得已将我接回家中。我时刻记着奶奶的叮嘱，千万不要和姐姐争。姐姐的房间朝南，宽敞明亮，摆着新衣柜和书桌。我则住在阳台临时搭建起的小隔间，里面堆着半屋子杂物，只有一张窄窄的小床。冬天漏风，夏天闷热。我努力不去在意姐姐住最大的卧室，而我却在储物间一睡就是10年。我拼命学习，成为年级第一，靠这种方式获得爸爸妈妈的关注。哪怕姐姐什么也不用做，只需要搂着爸爸妈妈胳膊撒娇，就能轻而易举获得爸妈的关爱。后来姐姐上了大学，我开始无法控制的偷偷暗喜。姐姐不在家，爸爸妈妈是不是就会多喜欢我一点？姐姐离家后，家里突然空了大半，那些原本围着姐姐转的注意力，竟真的分了些到我身上。我像抓住了救命稻草似的，拼尽全力维系着这份难得的温暖。我开始小心翼翼地靠近他们，有那么一段时间，我真的以为自己融入了这个家。奶奶在天上看到，会为我高兴的吧？可我不想再自欺欺人了。那团棉花烧成了火，堵在喉咙口，烫得我声音都发哑。妈，那你倒是说说，你口中那个被点拨了就知道孝顺的大女儿是谁？那个舍不得让她掏钱的小女儿又是谁？我往前走了一步，直视着她开始躲闪的眼睛。那些所有你晒在朋友圈的东西，需要我把订单记录一张一张翻出来让你看看吗？这场母女情深的戏码，我不想演了。穷极一生都无法得到的东西，何必苦苦执着？放下心里的执念后，我很快做好了选择。我拿出手机，找到那笔还没发货的按摩椅订单，点开了申请退款，选择无理由退款，把屏幕对到妈妈眼前。既然你认为都是姐姐买的，那你就找姐姐吧。妈妈的目光落在我手机屏幕上，脸上的笑意瞬间僵住了。她终于忍不住了，那副慈爱娇嗔的面具裂开一条缝隙。你跟我算这个账？我扯了扯嘴角，说不出的哽咽和难受。她拔高了声音，试图用气势压过我。我养你这么大，花了多少钱，费了多少心，你算得清吗？就算你是买的，又怎么了？全家最宠的就是你，你还有没有良心？我在心里咂摸着这个词，觉得荒谬至极。
深吸一口气，把这么多年积压的酸楚和委屈通通倒了出来。全家最宠我，宠到把我忘在老家10年，宠到姐姐的房间是卧室，我的房间是阳台，宠到大学4年你们没关心过我一次，没给过我1分钱，毕业后却把我当条狗一样召回来，还是宠到明明是我花的钱，功劳却必须归他。妈，你要不出去问问，谁家被宠爱的孩子是这个待遇呢？他的表情彻底变了，满脸都是失望。反了你了，谁教你这么跟妈妈说话的？好好好，我算是白养你了，白眼狼。不就是买了点东西吗？了不起啊，有本事你都拿走，我看你就是心里阴暗，见不得这个家好。看，又是这样，只要我不继续扮演那个沉默的、感恩的小闺女，就是破坏家庭的罪人。她一边哭着，一边快步走向门口，穿上鞋，拉开门就冲了出去，把门摔得震天响。屋里瞬间安静下来，只剩下我一个人。我这才后知后觉地意识到，电脑还开着，会议没有断开。刚才那场歇斯底里的对峙，一字不漏地传到了频道另一端。我的血液仿佛瞬间凝固了，指尖发凉。那些隐秘的不堪彻底暴露在人前，我甚至觉得有丝放松。就是这样，让大家都知道我那不堪偏心的家庭。好在没有追问，没有八卦，只有留给我的体面。退出会议后，我站在原地没动，心里那片荒芜的平静在扩大。我知道妈妈会去哪里。果然，不到半小时，手机响了，是大姑。电话一接通，就是劈头盖脸的责备。你怎么回事？你妈被你气得都快哭晕过去了，有你这么当女儿的吗？赶紧给你妈道个歉。电话那头背景音里还能隐约听到我妈带着哭腔的控诉声。家里最好的不都紧着她，现在翅膀硬了，买了几个破东西就要骑到我头上来了，还说要搬走，有本事她全搬走啊！我看她离了这个家能去哪？大姑还在劝，你听听你妈多伤心，快跟你妈说句软话，这事儿就……大姑，我打断她，声音平静的没有一丝波澜，我妈就在您边上吧，你让她接电话。那头愣了一下，窸窸窣窣一阵，我妈的声音贴了过来，语气里带着笃定我服软的得意。怎么，知道错了？我告诉你，现在道歉也晚了，除非你……我对着电话清晰地说道，妈，我现在就让人把东西搬走。电话那头的抽泣声戛然而止，接着是更加愤怒的咆哮，反了，真是反了天了，我看你敢！我没说话，挂了电话，将我曾买过的电视、空调挨个拆了下来，还多亏了大学兼职的经历，让我无所不能。中途手机响过无数次，来自爸爸、姐姐各大亲戚的来电，我通通没接。很快敲门声响起，和回收的师傅一起到的，是妈妈和爸爸满是怒火的脸。麻烦师傅了，这些都搬走。我无视他们，指了指身后的东西。妈妈没想到我来真的，尖叫里，这是我家，这些东西都是我的，谁准你们搬了？出去，都给我出去！爸爸脸色刷得沉了下去，语气里也满是怒火。你发什么疯？我看着他们，突然有种扭曲报复的爽感。这些东西都是我买的，现在我想卖了，有什么问题吗？妈妈猛地转头，那眼神像是第一次认识我。你这个不孝女，你这是要气死我！我们养你这么大，你就这么对我们？师傅面露难色，看向我。我深吸一口气，对师傅说，师傅，出了任何问题，我负责。这些东西的归属，我可以提供所有购买证明。如果有人阻拦，我会报警处理。报警？你要报警抓你妈？妈妈的声音陡然拔高，变得凄厉刺耳。我几乎是报复性的开口，既然你说我见不得这个家好，那我当然要如你所愿了。妈妈尖叫着朝我扑来，我打死你个没良心的白眼狼！我叫你搬！她的巴掌带着风朝我脸上扇来，眼神里是毫不掩饰的憎恶。我没有躲，只是在她手掌落下前，抬手稳稳地抓住了她的手腕，很用力。空气凝固，她挣扎了一下，没挣脱，反而因为我的力道而吃痛地皱了眉。她大概没想到，这个一直沉默顺从渴求她一点关注的小女儿，竟然有敢反抗她的一天。原来反抗是这种感觉。我的血液都在沸腾，一字一句地说，东西我今天非搬不可，你要是还想动手或者想闹。我松开她的手，往后退了一步，拉开距离。我不介意让所有人都来看看我这个全家最受宠的小女儿到底过的是什么日子，也顺便让大家评评理，用女儿的钱充面子，还把功劳安在别人头上，这是什么道理？她像是被人掐住了脖子，呵呵地喘着气，却一个字也说不出来。我转向呆立当场的师傅，师傅，搬吧。师傅见我态度坚决，开始行动起来。不行，不能搬。妈妈像是从短暂的僵滞中惊醒，眼神怨毒的像淬了冰。你个糟温的赔钱货，克死你奶奶！现在又来克我。这些东西，这些都是我的，是我的。早知道当初我就不应该让你回来。
自从姐姐上大学后，我天真的以为爸妈眼里已经有我的一席之地，可我忘了，刻在骨子里的偏心，一旦有合适的契机，终究会原形毕露。我上大学后，更加清晰地见识到了爸妈的偏心。一个人24小时的火车，从未有过的关切问候。我试图逃离原生家庭，靠自己兼职攒学费，但凡能赚钱的正当工作，我都干。逢年过节也更是找借口不回家。这一切对于爸妈来说，并没有什么改变。他们一家3口依旧幸福。我像只阴沟的老鼠，窥探姐姐的生活。爸妈每个月都会飞去姐姐的城市，带她去吃大餐。除夕夜，一家3口的幸福合照，凌迟着我的心。直到我大4面临是否回老家工作，妈妈破天荒地给我打来了视频。视频里，她憔悴瘦弱。彤彤，妈妈生病了，很想你。毕业后就回家吧。在妈妈眼泪的裹挟下，我蓦然张口。好。妈妈露出了满意的笑。回家后，我才知道，姐姐要嫁人了。她搬出去后，我住进了姐姐的卧室。爸妈再次把所有关爱都倾注在我的身上。我差点以为自己被爱了。我很轻地笑了一声，反问：当初不是你求着我回来的吗？妈妈脸色一僵，似乎想起了什么，气得浑身都在发抖。东西最终还是被搬走了，家里空了大半，我也从家里搬了出去。妈妈像无数中式家长一样，在朋友圈分享各种公众号。对待父母的态度决定你人生的高度。子女应该怎么做才算孝顺？白眼狼会是什么下场？不被父母爱的孩子，反思一下是不是自己不配。亲戚也轮番上阵，劝我别和我妈斗气，还说她被我气病了。我破罐子破摔，她确实病了，脑子病得不轻。妈妈听说后是真被我气病了。姐姐也亲自打来电话劝我。电话那头，她的声音还是一如既往的温柔，带着恰到好处的关切和无奈。彤彤，妈住院了，爸一个人在医院守着，累得够呛，妈心里也不好受，一直念叨你。我握着手机没说话。她叹了口气，语重心长。我知道你心里有气，觉得妈偏心，可你想啊，妈对你其实还是好的。小时候，过去的事不提了。她现在病了，年纪也大了，你就别跟她计较了。都是一家人，哪有隔夜仇？听姐的，去医院看看妈，搭把手，爸也好喘口气。妈看到你，心里一高兴，病也好得快不是？要是你实在气不过，就当替姐姐去照顾妈妈行不行？我听着她这番通情达理的劝解，几乎要笑出声。替她去，她算哪根葱啦？又想要孝顺的好名声，出钱出力的事却一个不想干。姐，妈住院是因为我把她气病的。我这么不孝，去了不是更惹她生气，病得更重吗？姐姐的语气带上一丝恼怒，随即又放软。你怎么还钻牛角尖呢？妈，那就是一时气话，你还当真了？她心里是疼你的。你看，你搬出去，她这不就病倒了？说到底还是惦记你。还有咱爸，他年纪也大了，医院家里两头跑，身体哪受得了？哦，我应了一声，语气平淡。那你怎么不回来？难道你不是爸妈的女儿吗？电话那头静了一瞬，姐姐的声音稍微有点不自然。我这不是离得远吗？家里孩子也小，实在走不开。你就在跟前，方便，是挺方便的。这也是当初为什么姐姐远嫁后，妈妈迫不及待要我回老家的原因，无非是需要一个免费又听话的保姆。其实最初我拒绝反抗过，知道我不愿回去后，妈妈闹起了绝食，甚至亲自打电话给我的导员，逼我回去。如今不过是故技重施罢了。我扯了扯嘴角，懒得掩饰声音里的讥诮。你离得远，走不开，那妈住院的钱你方便出吗？姐姐没料到我会这么直接，语气有些急了。我们现在说的是你去医院照顾妈的事，你扯这些干什么？我是你姐，我还能害你吗？妈对你怎么样，你自己心里没数？非要闹得家里鸡犬不宁你才高兴。我深吸一口气，觉得跟他绕圈子实在没意思。这里没别人，你不用再跟我演姐妹情深，也不用替妈当说客。你心里怎么想的，我大概也猜得到。无非是怕我真的不管了，那些医药费照顾的担子，最后全落到你这个孝顺好女儿的身上，对吧？对这个姐姐，我从始至终没有多余的情感。既得利益者就不无辜，哪怕她什么都没做过。你胡说八道什么？姐姐的声音陡然拔高，带着被戳穿后的气急败坏。林童，我看你是真的疯了，六亲不认了，妈白养你了，养我的是奶奶。我纠正她，语气彻底冷了下来。要我去医院也可以，让爸妈把房产过户我。电话那头一阵吸气，姐姐也终于忍不住。你这个白眼狼，你没良心！咱妈生病，你竟然还打起家里房子的主意。我不耐烦了。当初你结婚的时候，妈妈偷偷给你陪嫁了50万，你真以为我什么都不知道？我只是要套房子，过分吗？事实上，我也知道他们不会把房子给我，只不过想故意恶心他们一下。
姐姐气得不轻，放下狠话：“你最好别后悔。”很快我就知道她是什么意思了。在公司点外卖时，突然弹出余额不足的提醒，我一愣，怎么可能？加上年底的奖金，我卡里最少也有20多万才对。不管我试了几次，都是显示余额不足。与此同时，我刷到了姐姐刚发的朋友圈，她提了一辆E300，配文：最幸福的事就是成为爸爸妈妈的女儿。爸妈点赞了，我心底隐隐有种不好的预感。下班后我去了银行，却被告知卡里1分不剩。怎么可能？我这几天压根没花钱啊！工作人员查了流水才知道，这张卡在1个星期内陆陆续续被取走了23万，1分没剩。鬼使神差，我想到，姐姐今天提的那辆E300，妈妈没有退休金，爸爸每个月工资也就5、6千，他们又是怎么给姐姐买得起车的呢？柜员告知，这笔钱是 ATM 上取款的。我立马想起，这张银行卡的副卡在妈妈手里，心底的愤怒几乎快抑制不住，几乎是从牙缝里挤出几个字：麻烦帮我查一下监控。毫不意外，从 ATM 机取款的人是爸爸，他手里的那张副卡是和我的工资卡一起办的，可我压根没给过任何人，他们又是怎么拿到的？我再翻回姐姐的朋友圈，发现我被屏蔽了，还是从表妹那里知道了他们的最新动态。那辆车是爸妈给姐姐买的，担心她在外地回娘家不方便，全款，好得很呢。我拨出一串号码，愤怒到极点，反而平静了下来。喂，是110吗？我要报警。从警局做完笔录后，天已然黑了，妈妈的电话也如约而至。第一个我没接，紧接着第2个、第3个，不知响了多少遍，我终于按了接听。妈妈的咆哮声在电话那头炸开：“林彤，你是不是疯了？谁让你报警的？不就是拿了你一点钱吗？一家人说什么偷不偷的，那是你爸，你亲爸。我们这么多年在你身上付出的何止20多万，这都是你应该回报我们的。你马上给我去撤案，否则就当我们没你这个女儿。”我等妈妈输出够了，才慢悠悠开口：“我真不知道你们在我身上付出什么了，是奶奶把我带大的，就算后来被你们接回来，可是我住的是阳台，永远捡姐姐不要的衣服穿。9年义务教育没花你们1分钱，从上高中后我的生活费都是自己的奖学金，上大学也是助学贷，我真想问问你们在我身上付出什么了？”电话那头呼吸一滞，我继续，语气不急不缓，却字字如刀：“你让我撤案？行啊，让林淑雨把车退了，23万1分不少，立刻打回我卡上，少1毛我都不可能撤案，盗窃23万，您猜能判几年？你威胁我？你敢？”妈妈的声音因为惊恐和愤怒而变形。我轻笑一声：“对，我就威胁您了。没有对父母的愧疚，只有报复的快意。以前是我太天真了，总想着忍一忍，现在我才明白，对付你们讲良心没用，因为你们根本没有心。您不是最在乎面子，最疼姐姐吗？”我压低声音，带着恶魔低语般的蛊惑：“想想看，爸爸因为偷女儿的钱给另一个女儿买车而坐牢，这事儿传出去，您的面子往哪搁？亲戚朋友会怎么看他？怎么看你们？”这一刻，我真的好像小说里的恶毒女配，又或者是世情文里的白眼狼。可我已经无所谓了，不顾及世俗的眼光和奢求不可及的亲情，再也没人能束缚绑架我。电话那头死一般的寂静，只有粗重颤抖的喘息。要么还钱，要么……我顿了顿，咱们法院见，顺便让所有人都见见。您和姐姐好好选。说完，我不等妈妈反应，干脆利落地挂断了电话。其实我知道，偷用我的副卡买车是林淑雨想出来的主意。她不止一次旁敲侧击问过我有多少存款，也不止一次和我抱怨过，说自己结婚后生活多困难，暗示我能接济她一点。她早就在打我存款的主意。仅仅过去1个小时，电话再次打来，这次是妈妈的妥协。可以，只要你去撤案，钱就还你。她的妥协并不意外，可却没有给我带来丝毫胜利的快感。我听见自己的声音冰冷平静，甚至带着一丝恶意愉悦的微颤，对着电话那头说：“妈，我突然改变主意了。”电话那头呼吸一滞，大概被我气得不轻。光还钱好像不太够。我慢条斯理地继续说，像猫戏弄爪下的老鼠。除了钱，我还有那套房子，什么时候过户到我名下，我们再谈撤案的事。不是商量，是通知。钱要拿回来，房子我也要。既然他们的心骗得没边，那我就要用最实际的东西，把那份偏心连本带利的讨回来。我要让你们，尤其是我的好姐姐，也让她尝尝眼睁睁看着属于自己的东西被夺走是什么滋味。妈妈的声音陡然拔高，带着难以置信的惊怒：“你说什么？林彤，你别得寸进尺。”我轻笑一声，那笑声里的恶意几乎要溢出来。妈，您考虑清楚，是房子重要，
还是您宝贝大女儿的名声和爸爸的后半生更重要？电话那头只剩下死一般的沉默。妈妈没有答应，因为林书瑜回来了。这场矛盾背后真正的受益人，他无法眼睁睁看见我夺走属于他的一切。他回来的第一天，就怂恿妈妈来我的公司大闹一场。我一把屎一把尿把他从老家接回来，供他吃供他穿，他倒好，翅膀硬了就不认人，为了点钱就把亲爹送进警局。妈妈一把鼻涕一把泪，可公司压根没人理他，连围观的人都没有。毕竟早在电话会议那天，大家早就知道我在家的处境。妈妈越闹，大家对我的同情越多。来公司大闹一场无果，林书瑜又煽动亲戚们连番上阵给我洗脑，说什么家和万事兴，做子女的要体谅父母，不然以后是要被戳脊梁骨的。唧唧歪歪，我通通一条龙拉黑处理。最后林书瑜实在没了办法，眼看我已经联系律师起诉，他用出了杀手锏。这天我收到了一条视频，是片荒草丛生的坟地，奶奶的坟头新翻的泥土格外刺眼。林书瑜举着手机，脸上是扭曲的笑。林童，限你明天中午前撤案，不然你信不信我能让奶奶连安稳的地方都待不住。风刮过坟头的野草，发出呜咽似的声响，似乎在控诉子女的不孝。视频到这里戛然而止，我的手瞬间攥紧，指甲深深嵌进掌心，渗出血丝，心脏像是被一只冰冷的手攥住，疼得喘不过气。他们怎么敢让他老人家死都不安生？那瞬间我几乎打算妥协，想着要不就这样算了吧。后半夜我昏昏沉沉睡过去，梦里又见到了奶奶，她还是坐在老家的桂花树下，笑眯眯地看着我，粗糙的手掌轻轻摸我的头。彤彤，别为了我委屈自己，他们不配。我想喊他，却醒了。窗外天光大亮，我攥紧了手机，眼里没有半分犹豫。林书瑜笃定我会低头，不过让他失望了。他们没等来我的撤案通知，而是警察的立案通知。爸爸被带走了，他们连拿出奶奶都威胁不了我，彻底妥协服软。短短3天，妈妈凑出了23万打到我的卡里，也答应了把房产过户给我。登记中心，妈妈不甘地拿着房产证，林书瑜跟在身后，两人望着我的目光像是要吃人的毒蛇。我不以为然，东西都带了吧？要漏了什么？影响过户，爸爸可就要在里面多待几天了。妈妈的声音又哑又恨。林童，你真狠，为了这点钱和房子，连亲爹都不管了。林书瑜站在他身后，你就不怕遭报应吗？报应？在他们面前俯小作低的20几年，可不就是我的报应吗？我没接他们的话，转头对登记中心的工作人员说，麻烦核对下材料吧，身份证、户口本、房产证明都在这儿。工作人员接过材料，很快替我们办起过户流程。整个过户流程里，两人全程眼神死死盯着我，要是眼神可以杀人，我应该被千刀万剐了。直到工作人员把新的不动产登记申请回执递给我，我才看向他们。钱我收到了，手续也办了，爸爸很快就会出来的。事情落地，我也松了口气。事实上，我也没真打算起诉爸爸，警察早就给我透过底，这属于家庭纠纷，真要处理耗时费力。看来心狠的才是赢家。就在我转身离开时，妈妈突然爆发，捶胸顿足，你这个白眼狼，我怎么养出你这么个东西？当初就应该掐死你，你就是来报仇的。我头也没回，养我的人早走了，和你们有什么关系？房子到手后的第一件事，我就把房子挂到了二手网上，打骨折出售，没有其他，就是想恶心他们。信息刚挂出去半天，就有买家找上门，是一对年轻小夫妻，看了房当场拍板，手续办得飞快。1周后，我拿着卖房的钱，去乡下给奶奶重修了坟。而另一边，买家上门收房，爸妈还窝在客厅里看电视，听见要他们搬走的话，他们人都傻了。妈妈跳起来就骂，这是我的房子，谁允许你们进来的？买家直接掏出房产证和转卖合同，崭新的名字，白纸黑字。妈妈当场瘫在地上，爸爸的脸青一阵白一阵，一句话都说不出来。他们被强行清退，行李被扔在小区门口，狼狈得像2条丧家之犬。妈妈哭着给林书瑜打电话，打不通，发微信，红色感叹号刺眼。她这才知道，林书瑜早就把她拉黑了。那个被她捧在手心里的大女儿，跑得比谁都快。走投无路的两人，决定到法院起诉我，说我欺诈年迈父母，骗取房产。开庭那天，他们穿着皱巴巴的衣服，坐在原告席上。妈妈哭哭啼啼地陈述，说我用爸爸的牢狱之灾威胁他，说我狼心狗肺，不念亲情。我坐在被告席上，全程平静。律师替我呈上证据，有妈妈自愿过户的签字文件，有他和林书瑜威胁我挖奶奶坟的视频，
还有这么多年我给家里花钱的所有订单记录。法官看完证据，当庭发问：原告、被告所述是否属实？妈妈张了张嘴，一句话都说不出来。爸爸低着头，肩膀微微发抖。最终，法院驳回了他们的全部诉求，只要求我按法律给他们打赡养费，每个月200。至于怎么给，按照怎么方式给，那就我是个人决定的。走出法院时，爸妈将我堵在门口，妈妈拽着我的衣角，哭得涕泗横流。彤彤，妈错了，你原谅我们吧，我们以后再也不偏心了，你养我们老好不好？你们应该养我长大的人，早就埋在土里了，他们不配。我轻轻拨开他的手，语气平淡，我只会按照法律义务给你们养老，与其指望我，不如去找我的好姐姐。好心给他们提醒。对了，那23万是你借的吧？林书瑜也该回报你们了。那天我的话，爸妈还是听进去了。他们无家可归，辗转大老远找到了林书瑜，指望这个孝顺的女儿替他们养老送终。可惜，林书瑜比我想的更加心狠，爸妈连他的面都没见上，那23万更是拿不回来。也是这时候，他们总算意识到，自己疼爱了多年的女儿才是个彻彻底底的白眼狼。某种程度来说，我们家从根上就是坏的。爸爸不愿接奶奶去城里养老，仍由他老人家病死在乡下土炕上。他们最后实在没办法，起诉了林书瑜，控诉他不赡养父母。林书瑜就没我这么好运气了，谁让他切切实实的拿到了爸妈的好处？爸妈拿出这么多年的账单，粗粗估算，竟然高达好几百万。最终法院判决，撤销父母当初的购车赠与，要求林书瑜10日内返还车辆或折价支付23万购车款，并且林书瑜每月必须向他们支付一定的赡养金额，400块，多可笑的数字！林书瑜自然不肯，最后松口把爸妈接到婆家一起生活，以求他们撤诉。爸妈竟然学聪明了，又或者是看清了林书瑜的为人，这次没有答应，咬死了要钱或者要车。两方争执不下，林书瑜恼怒之下出手推了妈妈，脑袋撞到台阶，妈妈进了 ICU，3天后被诊断为植物人，医生说醒来的概率微乎其微。爸爸一气之下晕厥过去，虽然抢救过来，却半边身子瘫了。林书瑜找到过我，恳求我承担部分医药费，被我拒绝。林书瑜一不做二不休，把2个老人丢回了老家，不管不顾。相比我的冷漠，林书瑜的绝情更让人心寒。毕竟爸妈疼爱他，是众所周知。好长一段时间，林书瑜这3个字成了亲戚们嘴里的反面教材。没多久，林书瑜婆家嫌她名声臭了，老公和她离了婚。这下好了，他们一家人又能团聚了。我拿着卖房的钱和自己的存款，买了套2居的房子，真真正正的属于自己。入住新家那天，我请了不少朋友和同事，至于亲戚，早就在我黑名单里躺着了。恭喜彤彤入住新家，大家举杯欢庆。我展露笑颜，原来没有原生家庭的枷锁，真的可以活得很肆意。全文完。第2篇，父母从小就偏心我，家里吃的用的都先紧着我。哥哥为此隔2天就要闹脾气，却每次都被爸妈教训。直到有次回娘家，妈妈又给我塞了一碗大虾后，哥哥彻底怒了。那是你嫂子怀孕了，我买给她补充营养的，你还要不要脸？他指着我的鼻子，占便宜没够，养老的时候咋不见你出力？忍无可忍的他不顾妈妈拼死阻拦，拉着我去民政局办理了 AA 制养老，甚至选择清算过往父母在我们身上的所有花销，要求多退少补。我倒要看看你这些年比我多花了爸妈多少钱。只是真的 AA 后，哥哥傻眼了。伟强啊，你冷静点。妈妈死死拽着哥哥的胳膊，满脸焦急。你就这么一个妹妹，你当哥的让着她点儿怎么了？什么 AA 制养老，我不同意。眼见拉不住，妈妈直接挡在了门口。哥哥谢伟强又怒又委屈，偏心也得有个度。这么多年，我受够了。既然你们这么疼他，那就别指望我一个人。今天这 AA 制养老，我绑定了。怒火中烧的他一把拉开妈妈，拽着我就冲出了家门。您2位确定要植入 AA 制养老版智能芯片吗？一旦植入，除非父母全都过世，不然不可以终止。民政局的工作人员进行最后确认。哥，我拽着他的袖子恳求，今天的事是我不对，我这就去超市给嫂子买只奥龙，其他有营养的东西，哥你随便挑，行不行？哥哥一把挥开我的手，这会着急了，害怕了。晚了。他转头就跟工作人员说了句确定，并且要求清算过往父母在我们身上的所有花销，多退少补，然后毫不犹豫在协议上签了字。事情到了这一步，我只能跟着签了名。好的，植入芯片后，2位只需等待24小时就能完成过往所有的开销清算。
另外，系统查询到二位的父亲已在2年前去世，为了保证公平公正，清算期间包括二位的母亲在内，你们3方的银行账户会限制1000元以上的消费转账，请耐心等待。哥，要不还是算了，被领着进手术室前，我再次企图说服哥哥放弃，但他理都没理我，就大步走了进去。等等，不准做手术！手术室门关上的一瞬，妈妈大喘气地追了过来，却已经来不及了。半个小时后，哥哥意气风发地当先走了出来。伟强，你糊涂啊！妈妈头发凌乱，拉着哥哥就要去找工作人员，想取消 AA 制。哥哥却嫌弃地甩开妈妈的手。妈，你就放弃吧，人家都说了，这玩意儿只要装了，除非您老咽气，不然绝对取不掉。什么？怎么会这样？妈妈像受了巨大的打击，身体都跟着晃了晃。我吓了一跳，连忙去扶她。妈，你别着急，绑定就绑定，我不要紧的。你和我爸这些年对我那么好，我孝顺你们也是应该的呀。你知道什么？妈妈一巴掌拍开我，看着我的眼神满是愤恨。这一巴掌打得我直接愣在原地，我完全不明白她为什么冲我发脾气。妈妈这才意识到自己反应过激了，赶紧挽回。秋玲，打疼没有？妈就是被你哥气昏头了，你没事吧？快让妈看看。她又恢复了以往疼爱我的模样。可不知道为什么，想到刚刚妈妈看我的眼神，我就觉得陌生又冰冷。哥哥看着这一幕，冲妈妈冷哼：“你就只偏爱你的宝贝女儿吧，等着吧，等24小时清算结果出来，我要你女儿倾家荡产。”接着他居高临下的瞪我，占便宜没够，3天2头跑娘家打秋风，连孕妇嫂子的东西都不要脸的抢。我倒要看看清算后你要补多少钱给我。谢秋玲，到时候你可别哭。说实话，我有点心虚忐忑，毕竟这么多年以来，爸妈一直对我比对哥哥好，小时候吃的用的全都紧着我。过年如果只有买一身新衣服的钱，那肯定是买给我，哥哥就只有眼馋看着的份儿。等上学了，给我带饭的饭盒都是实心的粉色美少女图案，哥哥的就是摔到盒盖都凹陷下去的不锈钢饭盒。我的饭上永远都盖着煎鸡蛋，哥哥的却什么都没有。出嫁时，爸妈也不管婆家的彩礼有多少，直接花了大钱给我买了3斤，那一个个分量足的，我都怕被贼惦记上，不敢随便带出来。反观哥哥结婚时，嫂子的金手镯还没我的1/3粗，为此哥哥和爸妈大吵一架，嫂子还没进门就对我看不顺眼。这样算下来，我确实比哥哥花了爸妈太多钱，也不知道20多年清算下来，我得补他多少。手机震动了下，是 AA 制养老发送来的注册成功通知。点开用户须知，上面写着软件已经根据基因片段绑定了我们所有的银行卡，从今天开始会根据每天的实际情况直接从银行卡扣款。我看了眼，除此外并没有什么特别。而今天的数据显示要到晚上9点才结算，旁边还有一个历史记录清算中的等待图标。哥哥也在看手机，不过他胸有成竹，只随便扫了2眼。别看了，就是看出花来，你多花的钱也得全都吐出来。他心情十分舒畅。刚刚不是说要买奥龙当赔礼吗？走啊！这话确实是我说的，我没反驳，去超市挑了一支2000多的大奥龙。哥哥也没客气，直接选了一瓶800多块的红酒让我结账。红酒能舒缓心情，看妈为你着急上火的，你总不会舍不得吧？我知道他只是打着妈妈幌子，实际是自己想喝。不过喝一点红酒，妈妈晚上确实能睡得好些，我就没拒绝。还好手里还有现金，够付。回到家，哥哥直奔沙发躺下，招呼嫂子一起看电视，只冷眼看我。平时都是我和你嫂子伺候妈，现在 AA 制养老了，今天的饭就你做。忙了将近2个小时，等我端着最后一个汤上桌时，奥龙已经只剩下壳，红酒也见了底儿。妹啊，不是我说，你这速度也太慢了，是想饿死咱妈吗？还有这菜是忘买盐了吧，都淡出鸟了。他嫌弃地拨弄了下只剩芹菜的芹菜炒牛肉。算了，看在今天心情好的份上，我不和你计较。他嘿嘿笑了2声，当我和你嫂子算了算，爸妈这些年偏心你多花的那些钱，你大概得拨我20万吧。正在这时，滴滴2声，我俩的手机同时响了，是 AA 制养老软件的扣款信息。哥哥立刻打开手机，脸上满是期待。然而下一秒，他愣住了。谢秋玲，扣款341元，到账3233元。谢伟强，扣款3223元，罚款10元。搞什么？凭什么扣我这么多钱？谢伟强面色大变，我今天明明什么都没买，为啥要扣我的钱？经检测，超市购物共花费3464元，谢伟强扣费3123元，需支付谢秋玲女士做饭劳务费用90元，多次辱骂谢秋玲女士，共罚款10元。综上，共扣除谢伟强先生3223元。一派胡言。谢伟强气愤的一巴掌拍在桌子上。饭菜是大家一起吃的，要 AA 也该1人1半，凭什么3000多他只扣341？经检测，晚饭2位的母亲梁秀琪女士消耗累计622元，2位 AA 后各自承担311元。
谢秋玲女士实用消耗换算后价值30元，共计341元，剩余3000余元皆为谢伟强先生和妻子消耗，与养老 AA 无关。想到刚才的大快朵颐，谢伟强一滞，但他很快又发现了问题。就算其他菜是我和我媳妇吃的，扣就扣了，但是他指着桌上的奥龙壳，这是谢秋玲吃了我媳妇的虾后自愿买给他的赔礼，按说钱都该他一个人出，为什么现在他1分都没扣？是啊，这个问题我也很奇怪。其他我吃的少，扣的少就算了，奥龙是我买给大嫂的赔礼，为什么也没扣我的钱？小程序这次没有立刻回答。谢伟强见此，当即就重新支棱了起来。哼，什么破玩意儿，这么简单的事都能弄错，你们到底靠不靠谱啊？那只奥龙2100多，赶紧把多扣我的钱还给我，快点儿，听到没有？不然我就去投诉。他又开始抖二郎腿，斜眼看着我冷哼一声。我抿了抿唇，没反驳。这一刻，所有人都在等待小程序的回复，谁都没注意到妈妈好半天都没有说话，也没注意到哥哥对奥龙扣款提出异议时，妈妈脸上闪过的慌乱。滴滴，手机再次响了2声。抱歉，小 A 去调取证据，让2位久等了。谢伟强先生有关奥龙扣款的疑问，请2位查看视频。再看多少视频，扣错了就是扣错了，赶紧给我把钱退回来。谢伟强叫嚣的声音在点开视频的下一瞬彻底哽住，他嘴巴动了动，又动了动，却依旧一句话都说不出来。而我已经面色惨白，胃部剧烈翻涌，如遭雷击般彻底呆住。什么视频啊？神神秘秘嫂子凑过来看，下一秒捂着嘴就冲向卫生间。视频里不知是谁忘记把煮好的虾盖起来放好，等妈妈进去厨房时，就见几只蟑螂正爬在虾碗里，不知道吃了多久。蟑螂有多脏，妈妈不会不知道。按理这种情况，那虾肯定是要扔的。可视频里，妈妈只是气恼地皱了皱眉，把蟑螂赶走，就把虾原样收了起来，之后端给了我，还一副偷偷摸摸让我藏着吃，别被人看见的表情。如视频所见，那碗虾已经是不可食用食物，谢秋玲女士偷吃孕妇食物的事实不成立，自然也不需要买奥龙赔礼道歉。综上，小 A 扣款无误。请问2位还有疑义吗？对于小程序的提问，没有人回答。继嫂子后，哥哥也扔下手机冲去了卫生间。只有我，明明胃里翻涌的厉害，却被真相震惊到僵直在原地。秋玲啊，那说话的东西都不是个人，你别听他胡扯八道。妈妈先我一步回过神，她急切地跟我解释，那虾好好的，根本没被蟑螂爬过，是妈特意留给你的。妈这些年有多疼你，你不是最清楚吗？你不能信那玩意儿，不信妈啊。她红着眼睛来拉我的手，一副被诬陷、受了大委屈的模样。我呆呆地看着她，明明眼前的妈妈还是记忆里那个宠着我的人，可我却觉得陌生的可怕。妈，如果小程序说的是假的，那你刚才都没看视频，又怎么知道他说不能食用是因为有蟑螂爬了？妈妈脸上的表情瞬间僵住，又惨白了几分。我再也坚持不住，踉跄着扑倒在地，抱着垃圾桶吐得天翻地覆，边吐边哭，鼻涕眼泪糊了一脸，却顾不上管。秋玲，妈错了。这时妈妈红着眼睛凑了过来，心疼地给我拍背，你知道的，以前家里穷，日子难熬，所以妈就想着那虾剥了壳，里面就是干净的，就还能吃。妈真的没想隔音你，你信妈啊？她泪如雨下，声音里满是无助和期盼。我心里一软，忍不住就有些动摇。可之前在民政局，妈妈愤怒地拍开我手的一幕却突然浮现在眼前。所以她那么着急，到底是不是在担心我？真的是因为舍不得把虾扔掉，还是故意留下来哄骗我的呢？我躲开妈妈的手，没让她再碰我。行，我信你是因为舍不得。那之前20多年，你对我的偏心，还有没有和这碗虾一样的情况？妈妈哭声一顿，想来帮我擦眼泪的手僵在半空。我闭了闭眼，哪里还能不明白？吐完出来的哥哥正好看到这一幕，他面色有些不自然，后知后觉也明白过来妈妈为什么那么激烈地反对他 AA 制养老了。不过想起这些年他确实没从父母手里得到什么好处。谢伟强又支棱起来，你委屈啥？不就一碗虾，又没吃出毛病，你有啥好委屈的？倒是我，明明就我一个儿子，可我结婚，爸妈买给你嫂子的3斤，连你的一半都没有，你就说你委屈啥？他冷哼一声，要我说，妈就是太偏心你，一碗脏虾都巴巴的留给你吃，哪像我，明明是亲儿子，待遇却跟垃圾桶边捡来的差不多。等着吧，等清算结果出来，看到你要补偿给我的钱，你丫的就委屈不出来了。谢伟强自顾自说着，一点没注意到听见他提起3斤，妈妈惨白的脸上又浮现出慌乱。我扯了扯唇，行啊，反正已经到这份上了，系统也解绑不了，那咱们就等明天的清算结果好了。这晚我没回家，也没去和妈妈一起睡，就在沙发上将就了一晚上。很快，24小时过去，在所有人各异的神色中，滴滴2声，小程序的清算结果出来了。
谢伟强先生和谢秋玲女士 AA 制养老历年花费及未来综合清算结果如下：谢伟强应扣款2272467.38元，谢秋玲应扣款0元，应到账2272467.38元。哥哥猛地站起身，带倒了身后的凳子。胡扯！不可能，绝对不可能！一派胡言，简直就是一派胡言！他破口大骂，也就面对的小程序不是人，不然指定要把他祖宗也问候上。你们这什么破烂玩意儿，算的这什么鸡儿账？老子欠他，老子欠他！哈，你们是来搞笑的吧？他叉着腰，唾沫星子乱飞。旁边嫂子也不可置信地瞪大了眼睛，跟见鬼了一样。只有妈妈缩着肩膀，垂着头，对于这样的结果没有一点意外。哪怕昨晚脏虾的事情出来后，我就已经有了心理准备。可220多万的巨大差距，还是让我如遭雷击，耳朵嗡鸣作响。爸爸妈妈不是最疼我吗？不是什么都紧着我吗？怎么就能有这么大数额的差距？谢伟强先生，虽然小 A 不是人类，但若你继续对小 A 进行人身攻击，按照条例，小 A 会对您进行罚款处理。小程序的话让谢伟强一口气堵在嗓子眼，险些噎住。因年代久远，内含资料众多，谢伟强先生，您可以针对性地提出异议，小 A 会一一为您解答。谢伟强闻言，1秒都不耽误就问了：行，先来说说小时候的饭盒，他天天都是鸡蛋，我蛋壳都没一块，这么明晃晃的偏心，凭什么不扣他的钱，反过来扣我的？对，每天都有香喷喷的煎鸡蛋吃，是我整个学生时期都印象深刻的事。小程序这次调取证据很快，因本程序绑定了2位的基因，在条款允许的范围内，小 A 查看了2位的记忆。下一刻，也不知小 A 怎么操作的，2段模糊的影像被投屏在了墙上。第一段应该是以我的视角看出去的，是一个粉色的美少女塑料饭盒，盒盖揭开，最上面是金灿灿的煎鸡蛋，但除此之外，一切如常。谢伟强的面色变了，这怎么可能？你的饭底。话没说完，以他视角的第2段影像已经开始播放。就见不锈钢饭盒里确实没有鸡蛋，可饭盒底部却铺着满满的肉。今天是鸡腿，明天是炖牛肉，后天就是红润有亮的红烧肉。谢伟强噎住了，而我愣怔地看着这一切，原来这就是对我的偏爱。女孩子吃的少，一个鸡蛋就够营养了，这也正常。谢伟强很快恢复过来，梗着脖子嘴硬。那衣服呢？家里条件不好，以前过年都是给他买新衣服，我都没有。这又怎么说？小程序又放了2段影像。第一段，我所谓的新衣服是穿2天就起球，磨2下就紧贴在腿上，晚上脱的时候噼里啪啦起静电，最次等最便宜的衣服。第2段，谢伟强没有新外套穿不假，但从头到脚，小到袜子裤头，大到秋衣秋裤、绒衣绒裤，都是最好最新最厚实的。啥意思？难道你过年的时候里面的衣服没换新的？谢伟强问了一句在此时看来很多余的话。妈，或许是我年纪小吧，那时候的事情有些记不清了。我红着眼圈，面带讥讽地看向一直默不作声的妈妈。您是大人，我和我哥的吃穿都是您管着，您肯定记得吧？您跟哥哥说说，我里面的衣服换新的了没？妈妈嘴唇动了动，没有说话，只斜侧过身，留给我一个后背。还有什么不明白的呢？他知道，他记得就跟那碗脏了的虾一样，他就是故意的，故意那么做，让我以为自己被偏爱，心存感激。成年后就加倍的对他和爸爸好，对哥哥也总是因为内疚，但凡能用得着我的，能帮上他的，都不遗余力的出手。可原来，房间里安静了下来，气氛诡异，这也太恶心人了吧！独生女的嫂子没忍住，小声嘀咕了句。哥哥回过神，瞪了他一眼。他清了清嗓子，行，就算这些都是真的，实际是爸妈偏心我，那我俩结婚时的3斤可是实打实的东西，那总做不了嫁吧？他比划了个手势，我媳妇的镯子这么点细，他的就这么粗，几块肉，几件衣服算啥？这才是大头。好的，球锤得锤。小程序当即就要继续放证据，妈妈却猛地站了起来，不绑了，我们不绑你这玩意儿了，你滚，少多管闲事，插手我们家的事，滚！他声音尖利的嘶吼，一把夺过谢伟强的手机，用力摔去地上。小程序的声音没了，妈妈大喘2口气，转身一把抓住我的手，掐得我生疼。闺女，你别信那鬼玩意儿的话，都是假的，假的。这些年爸妈多疼你，你最清楚的不是吗？你忘了吗？前2年你爸过世，还逼着你哥把你爷爷传给他的玉牌都给了你。你现在要是轻易就信了那么个连影子都没有的鬼玩意儿，你怎么对得起你爸？他要是知道了，真是在阎王殿都不安心啊。是有这么回事。前2年爸爸过世前，逼着哥哥塞给我一个玉牌，说是谢家祖传的。因为疼我，所以他不在乎我是女儿，只想把东西给我。还说他虽然先走一步，但一点都不担心，因为他知道我一定会好好孝顺妈妈。我紧紧握着他的手，哭到泣不成声，发誓一定会照顾好妈妈。可现在
梁秀琪女士，您说的玉牌是这个东西吗？小程序的声音忽然从我的手机里再次响起，同时一段视频被播了出来，是在医院病房。多少钱买的？病危的爸爸看着妈妈手里的玉牌，一字一喘地问。250块。妈妈说。爸爸皱眉，买个40-50块的就差不多了，花那么多钱干啥？浪费。妈妈哈着气，拿卫生纸把玉牌擦了擦，40-50的假的太明显了，一眼就能看出来。多200就多200吧，以后我万一瘫床上了，还得丘陵端屎端尿呢。妈妈彻底僵在了原地，像个蜡像的假人。可小程序还没完，他一言不发，又放了一段视频。视频解释了我的金镯子为什么比辉嫂子的粗那么多，很老套的手段，铜镀金。可笑我还觉得金镯子太粗，怕被贼惦记上，压箱底儿的锁起来，根本不敢戴。婚前就因为这个对我冷眼相看的嫂子，这会儿嘴巴张张合合，却半天一个字都没憋出来。哥哥谢伟强更是傻了眼，连刚才被妈妈摔坏的手机都顾不上心疼了。我红着眼眶，想撑着不哭，可是我以为了20多年的疼爱被生生戳破，露出内里的丑陋，让我整个世界都崩塌了，崩塌到不想哭，眼泪却自己有意识似的往外涌。妈，玉牌和3金我都收着，真假一验就能知道。您现在还要说小程序是在骗我吗？我惨白着脸问母亲，不是质问，是祈求。我多希望他像刚才一样，大声骂小程序是鬼玩意儿，大声说他在骗我。如果他这样，那证明我信了20多年的父母疼爱是真的。可妈妈闻言，忽然就猛地把我推了个踉跄。你这什么态度？她怨毒地瞪向我。我可是你妈，你怎么跟我说话呢？不孝的玩意儿，白眼狼。都说丫头片子是赔钱货，是泼出去的水，果然没错。怎么了？那是我的钱，我想给谁就给谁，那是我的自由，谁也管不着。许是知道事情已经彻底露馅了，妈妈一改之前紧张慌乱的表情，反而冷哼一声，坦然地坐去了凳子上。我定定看着他，这一刻是真的觉得他无比陌生。可是哥哥舔了舔唇，声音艰涩，可就算是这样，也不能扣我220多万吧？先不说我根本不可能花了那么多，就是我们家的条件，那也没有这么多钱给我花啊。不，小程序说的斩钉截铁，给你花的条件，你家还真有。然后我就看到了一张领奖视频，大概8年前，爸爸追了几年的一组彩票号中了3倍2等奖，共计360多万。他和妈妈谁都没说，悄悄去领了钱，并趁着房价还不高，转头按揭了一套房子一套门面，全写在哥哥名下。没退休前用工资还款，等退休了，租金就够按揭，还有剩余。妈，我爸竟然中过彩票，你们还给我买过房？这么大的大喜事儿，你们怎么憋得住的？怎么不告诉我？谢伟强不淡定了，高兴的眼睛冒绿光。妈妈瞪他一眼，说了句不相干的话，都是你，让你别弄这傻狗屁 AA， 你非不听。现在好了，要分钱给谢秋玲那死丫头了。谢伟强笑容一顿，脸上的懊悔几乎要蹦出来。220多万，对我来说是很大一笔钱了，可我却心里一阵阵闷痛，根本高兴不起来。毕竟20多年的疼爱啊，一朝发现都是假的，谁能那么快那么轻易的接受？直到看到小程序接下来放出的照片，我彻底死心。16张遗嘱，从8年前中奖后立了第1张遗嘱开始，之后每半年更新一次。据了解，谢钟奎和梁秀琴夫妻怕遗嘱不够精确，死后谢秋玲女士会打官司和谢伟强先生争夺遗产，所以每隔半年就会去更新一次遗嘱，把2人名下的财产，重点是存款，精确到小数点后2位，强调只给谢伟强先生1人继承，强调谢秋玲女士不论以任何途径都不得分走任何财产。其实不用小程序再解说，他拍的照片清晰分明，16张遗嘱从第1章开始变得只有财产名目和数字，谢秋玲不得以任何途径分走财产。这句加粗加黑的话，从始至终都没有变过哪怕一个字。这一刻，我再没有一丝一毫的侥幸。我无比清晰地认识到，我的父母不爱我，从始至终都没有爱过。因为2位绑定了 AA 制养老，即默认父母所有的财产继承，2位也是 AA 分账。如果汇总计算梁秀琪女士现在的所有财产及谢伟强先生可以继承的遗产，并补足之前比谢秋玲女士多花销的部分，那么谢伟强先生实际应扣款不止227万2467.38元，而是346万3195.49元。咚！谢伟强失手把烟灰缸打去了地上。不公平，这不公平！我是儿子啊，本来家产就该我继承，凭什么要跟他一个泼出去的水平分？这不公平！投诉！我要投诉！你们偏袒他，我要投诉！他扯着嗓子大喊，像是被挖掉了肉，疼得跳脚。对，投诉！妈妈眼睛一瞬大亮，觉得拿捏到了把柄。钱是我的，我想咋花就咋花，想给谁就给谁，凭啥要听你们的？我要去告你们！他们叫嚣着，立刻就要往门外冲。
小程序一点不慌，放出了一张用户须知，将有关财产继承的条款圈了出来。谢伟强先生，我们的条款写得很清楚，也是受法律保护的。你签了名就默认同意，可告不了我们哦。谢伟强一僵，跳脚，我没看到，反正我没看到就不算数，不算数。然而小程序已经不理他了。谢伟强不死心，当场打电话咨询民政局，还找了律师，结果自然是多花的要补足，等妈妈去世后，财产也需要平分。不但如此，在妈妈在世期间，除非他把钱给彻底不相干的外人花，不然给谢伟强花一分，就会自动给我的卡里赚一分，保证公平公正。这样的结果让谢伟强彻底傻了眼，他一动不动地瘫坐在沙发上，像灵魂出了窍。好一会儿后，突然抬手就狠狠扇了自己2个大耳刮子。伟强啊，你打自己干啥？快住手！妈妈心疼地扑过去，想查看他的脸。都是你，却被谢伟强气恼的一把推开。好好的偏心我就偏心我，搞那么多弯弯绕绕干什么？现在好了，算来算去340多万没了，那都是钱，都是我的钱。谢伟强眼睛赤红，一想到原本属于他的钱，就这么要分一半给我，就心疼的滴血。妈妈被推得踉跄，后腰撞在桌角，疼得倒抽一口冷气。你怎么能说这么没良心的话？我和你爸那么做，还不都是为了你？如果不哄着谢秋玲，那我们老了不得你跑前跑后忙活着伺候，照顾人多累，你不知道吗？我和你爸还不是舍不得你受苦才这么做的。看到最爱的儿子竟然怨怪自己，妈妈立刻委屈的不得了。还不都是你，不就几个虾，都让蟑螂祸了，反正也不能吃了，给他就给他，你发那么大脾气干什么？我那么拦着你，你就非不听，非要去搞什么 AA， 现在倒怪起我了。他们还在互相埋怨，而我已经不想再听下去。我冷漠地擦干脸上的泪水，拿着包就出了门。初夏的天气很好，温度适宜。我抬头看了看碧蓝的天，再没有一丝难过。从此以后，养老可以，但我只出需要我出的那部分，其余多一分，多一点力，都想也别想。我以为真相恶心成这样，他们应该不好意思再来找我，但没想到撕掉了伪善的假皮，妈妈竟然彻底破罐子破摔了。第二天，他就和谢伟强一起找上了门来。谢秋玲，他叫着我的大名，脸上没有一丝温情。既然那个狗屁 AA 系统不能解除，那你就立个字据，保证我死后不管分到多少钱，都原封不动的还给你哥，快点！他撕扯着我，还想拉我去公证处公证，显然是立遗嘱立出经验来了。妹啊，本来这钱爸妈就是给我的，现在你硬生生要分一半走，哥就是再大度也接受不了啊。谢伟强企图走怀柔路线，他抽噎一下，你嫂子因为这事儿，昨天晚上都动胎气住院了，还说要是我不把钱追回来，就立刻打胎离婚。妹啊，那可是你亲侄子，是咱们谢家的未来，你当姑姑的，总不忍心他还没降生就胎死腹中吧？你就把保证书写了吧，行不？大不了到时候哥给你2万，咋样？我没忍住，直接笑了一声。340多万变2万，当我脑抽呢？ AA 制养老是你非要搞的，怪不到我。我冷漠地看着他们，保证书我是绝对不会写的。你们要实在舍不得把钱给我，那就给旁人花了好了。话落，我毫不犹豫打车去上班，任由他们在后面叫骂，也没有理会。之后连着1周，他们天天找上门，甚至找来了我的单位。我一句辩解的话都没说，直接把小程序之前放过的视频放给大家看。妈妈和谢伟强哪里受得了众人的鄙夷，骂骂咧咧地跑走了。我以为事情不会这么轻易了结，毕竟策划了一辈子，临了却要生生割一半肉给我，他们肯定接受不了。但没想到事情会走向那样的方向。1周后的一天，我突然接到警方打来的电话，妈妈从楼梯上摔了下来，正在医院抢救，呼吸一滞，心脏都停掉了几拍。我鞋子都没来及的换，就飞快赶到医院。谢伟强正在急救室外被警察逮着问话。原来警方怀疑妈妈摔下楼梯和他有关，是他在争吵中失手推了人。可随后被从手术室推出来，妈妈话都说不清楚，却还是拼命连笔带画的表示是他自己不小心摔的，跟谢伟强无关。没有监控，也没有别的目击证人，案子最后不了了之。我看得清清楚楚，警察离开时，谢伟强狠狠松了口气。人年龄大了，本来就最怕磕碰。妈妈住了半个月医院，最终还是没能挺过来。妈，你后悔那么对我了吗？弥留之际，我握着她的手问。妈妈眼角溢出泪水，嘴唇嗫嚅着，最终却还是坚定了摇了摇头。我轻笑一声，抹掉脸上的泪水，没有再说话。也好，不后悔就不后悔吧，这样我也不必再难过。葬礼后，我看着银行卡里多出的300多万，心安理得。全文完，感谢观看。